好，欢迎大家回来，我们继续来看一下我们关于古代希腊的部分。上一堂课呢，我们讲到的是维纳斯雕像，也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一尊。然后我们上堂课讲到呢，维纳斯雕像从视觉上来说，它有一个非常非常完美的比例关系，所以它的比例和谐之美是绝对达到了极致，它的身形比例完全符合于黄金分割比。好，那么如果说它仅仅只是因为维纳斯的美仅仅只是因为符合于黄金分割比的话，那么它就成为了世界上或者说人体美的艺术的典范作品。如果它仅仅是因为这个的话，可能我们就会要打一个大大的问号。因为如果说黄金分割比的话，那我们就可以把任意做，我们随便做一尊雕像，我们可以刻意的让它符合于黄金分割比的这个模子，那么它是不是就成了一个最美的雕像？那我们只能说它在视觉形象上，它的比例和谐上，哎，可能看上去会比较舒服，因为它符合于黄金分割比。所以大家去看，这时候黄金分割比对我们来说，它是一个美的法则，它是一个美的法则，但是它只是美的一部分，它不能代表着美的全部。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在维纳斯雕像上，我们还能看到其他的，或者说它隐藏着还有其他的一些什么东西。好，下面呢，我们看这一段话。我们看这一段话，这段话是形容维纳斯雕像的。他说，雕像优美、健康、充满活力，转折有致的身姿显得大方而雄伟。然后我专门把雄伟这个词标出来了。大家看一下啊，因为它是一尊女性雕像啊，它明显的是一尊女性雕像，为什么它会显得雄伟？然后前面呢，我们在讲到维纳斯的时候，前面的幻灯片里其实出现过维纳斯的尺寸。我们看一下，维纳斯的高其实是1米8多一点，但是呢，它有一个底座，那么这个底座呢是20公分左右。所以说维纳斯雕像的整个高度应该是到了2米多一点，它达到2米的高度。好，如果说它有2米的高度的话，大家看一下，一个普通人，古代希腊，然后包括我们现代人，我们现代人也没有办法达到2米的高度，就是普通人的话，一般人，我们一般人的话，男性可能1米8左右，1米7几都算比较高，那么女性更没有办法达到这个高度，所以让那么古希腊人也一样。所以我们看一下啊，所以这尊雕像任何人站在他面前的时候，我们都是仰视的，我们都是仰视在看他。所以说我们看一下为什么他会显得雄伟，会显得雄伟。好，他说沉静的表情坦荡而自尊。那么屠格涅夫把他和人权宣言相比，认为他在保卫人性的尊严方面显得更有力量，像一尊纪念碑，给人以崇高感，身体取螺旋状上升的趋向，各部分的起伏变化富有音乐的节奏感，显示内心的宁静。好，那么讲到这里的话呢，我们看一下啊，屠格涅夫居然把他和人权宣言相比较，认为他在保卫人性的尊严方面显得非常的有力量，但是他还是一尊女性雕像，对不对？然后呢，因为它的尺寸，所以我们甚至觉得因为是仰视的，我们甚至觉得它雄伟。那么这里我们看下一张图片，我们看一下维纳斯的背影。好，如果看到维纳斯的背影的这张图片的话，如果我不说它是一尊女性雕像，我说它是一尊古希腊男性雕像，你会不会相信？我相信你会相信，对不对？而且你会觉得，哎，这个维纳斯并没有像我们现在所理解的那种很漂亮柔美的女性的那种纤细的腰身，她不是的。她其实从我们现在某种角度来说，她显得成熟，而且甚至你会觉得，哎，有点虎背熊腰。可是你看看这样的一个虎背，这样的一个肩膀，是不是一个可以依靠的肩膀呢？如果她像我们现代人的审美观，我们说啊，很温柔纤细的女性形象，你觉得她还可以代表人性尊严吗？可能不能，对吧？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这样一些非常著名的这样一些作品的时候，我们其实可能不能完全以一个女性色彩去看待它，它可能它其实是有一点点中性的，不然它很难代表人类人性的尊严的有这样的一种代表，不然它就只能代表女性，但是它其实代表的是人类。
好，我们再看下一段话。好，下一段话我们看一下。温克尔曼是德国启蒙运动的一位领袖，然后呢，他也是一位艺术评论家。然后他认为希腊雕刻杰作的优异特征之一，一般在于无论在姿势还是在表情上，他们都显示出一种高贵的单纯和静穆的伟大。我把这一句话也做了重点。他说，正如大海的深处经常是静止的，不管海面上波涛多么汹涌，希腊人所造的形体在表情上也都显示出在一切激情之下他们仍表现出一种伟大而沉静的心灵。大家看一下，然后这里呢，人们有的甚至统称把希腊雕塑把它叫做一种叫冷静的优雅。好，为什么温克尔曼会这样来形容古希腊雕塑？而且呢，他的这样的一个以这一段话的形容在维纳斯雕像身上尤为突出。那么因为维纳斯雕像呢，它其实是一尊半裸雕像，它是一个半裸的女性雕像。好，那么因为它赤裸了上身，可是呢，我们在看到维纳斯雕像的表情的时候，它的面部表情，它没有因为它的赤裸而羞耻，没有像我们前面讲到，我们说心理学家分析一般人在面对自己裸体的时候大部分是感到羞耻的，可是维纳斯不会，他而且显得非常有力量。然后刚才我们会看到他的背影，这里我们会看到他的背影，那么他的背影显得也非常有力量。然后我们再看一下他的面部，如果他正面的话，面部表情，他的面部表情其实有点男性的刚毅的力量，而且他的鼻子非常的挺拔，鼻子是非常挺拔的。而且呢，温克尔曼会形容，他说在一切的波澜之下，他非常的冷静而优雅。那我们去看一下啊，我们现代人的生活，有哪个人敢说你自己你是过着风平浪静的一生？你敢说你的生活、你的工作非常的平稳而顺利？你敢说你在养育孩子的过程当中，你没有艰辛，你没有挫折？你敢说你在婚姻关系里面，你没有遇到过挫败？你敢说你在人际交往的过程当中，你从来都是顺风顺水，人缘关系非常好？我可以说你去采访一下你身边的每一个人，包括你的同龄人，或者你的长辈，或者你的老师们，然后其实包括我自己，我们没有一个人会过着一个完完全全顺风顺水的人生。可是呢，当我们在遇到人生的很多的重大的，或者说让你引起你情绪激动的这样一些事情，引发你的愤怒，引发你的悲伤，或任何的这样一个情绪的事件之下，你希不希望你自己可以在波澜壮阔之下，你有一个沉静的稳重的心灵？你一定希望，对不对？所以这其实是我们每一个人现代人所追求的，我们追求一种心灵的平静，我们追求我们心灵会在一个稳定的状态之下。而维纳斯就给了人们这样一个最好的典范，因为在一切的波澜壮阔之下，它都会显得处境不变，这是我们非常希望自己可以达到这样一种成熟的这样一个状态。好，那么不仅仅是在维纳斯身上，可以说很多的古希腊包括古罗马雕像都有这样的呈现。我们下面看到拉奥孔群像，我们看拉奥孔群像。好，拉奥孔呢，它是表现的是拉奥孔他父子二人，一共三个人吧，然后被一条巨蟒缠绕致死。他其实背后也是刚才我们所提到的那个特洛伊神话故事。那么拉奥孔呢，是特洛伊的祭师，然后在木马屠城记发生的时候，因为有木马来到了这个特洛伊城的门外，然后他们很多人就觉得哦，因为经过了十年，那么特洛伊人呢觉得，哎，是不是我们战胜了，然后斯巴达王他们要退让了，他们把木马要献给我们，表示他们失败了。结果呢，拉奥孔是当时这个特洛伊城的祭师，拉奥孔就说，因为他可以预感到一些有预言的这样一个作用，所以他觉得不行，他说这很危险，他说你们不要把木马拉进来，他就提醒他们。结果呢，后来呢，他们没有特洛伊城的人，他没有听到，没有听他的旨意，然后最后还是把木马拉进来。结果呢，斯巴达王他们的这样一些士兵全部藏在木马里面，半夜出来就把特洛伊城攻陷了。
好，结果呢，因为拉孔它其实呢，它泄露了，相当于说它把这个讯息泄露出来，他说你们不要进来，这相当于是泄露天机。为什么是泄露天机？因为我们前面讲帕里斯王子他把这个金苹果给到维纳斯，给到阿弗洛狄德的时候，他同时就得罪了赫拉和雅典娜，所以赫拉和雅典娜是一定要让特洛伊城置于死地的。那么在这个情况下，拉奥孔实际上就是背叛了，或者说是得罪了赫拉和雅典娜，以及包括斯巴达王等等。所以这样呢，赫拉和雅典娜就派了这两条巨蟒，然后从海边升起，就咬死了拉奥孔父子，一共三个人，实际上是作为惩罚。所以这其实是一个让人非常感觉到非常的恐惧的，就你预感到一些东西，可是你不能说出真相，你知道真相，可是你不能说出来，你说出来你就会被受到惩罚，这是一个让人在人性上面其实非常违背人性，让人非常感到恐惧的这样一个事件。可是我们看看我们这里放大的拉奥孔头像，以及他的孩子们，那么他们在被这个巨蟒缠绕的时候，他们没有表现出非常的惊恐。那么拉奥孔好像显示出的就是一声叹息，那他可能是在臣服于命运。他说：“好，我因为我是祭司，所以说我就，因为祭司就要说真话，或者我预感到了什么，我就要把它说出来。可是说出来的这个后果是我没有办法去改变的，去扭转的。那我也只能够臣服于神的旨意。那么，但是呢，我即使这样，我也愿意遭到惩罚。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看到拉奥孔就是一声叹息。”他在面对自己以及自己两个孩子的生命的消亡的时候，他只有这样淡淡的一声叹息。然后所以这是所有的古希腊和古罗马雕像里都表现出来的一种所谓我们前面讲到的冷静的优雅。而且希腊人会追求美的极致，他们觉得人在极端情绪之下，那个脸部狰狞、恐惧或者哭泣、悲伤，然后那个脸会变得非常的丑陋和扭曲，所以他们要极力避免，所以在一切雕像当中都要表现出唯美，一定是美的表现。然后我们这里看到了凯撒头像，它是古罗马雕像。然后我们这里看到的安提洛乌斯胸像。然后这样的雕像我们看到的都是一种淡淡的、冷静的、沉思的这样的眼神和表情。好，所以这些呢都是冷静的、优雅的充分体现。好，在这些作品上。好，从这个角度来说呢，我们所以说这种处境不变真的是我们现代人所追求的，而且是每一个人都希望自己的生命可以有这样的力量和这样的一种生命状态吧。好，最后我们看这一段话，因为维纳斯雕像呢它其实是残缺的。好，那我们就提到为什么让它残缺的，为什么是残缺也是美。因为维纳斯雕像我们虽然研究了它的身体可能的姿态，但是人们就发现任何艺术家试图想补全，不管是拿着金苹果还是他的手怎么指向他的孩子，怎么样做都好像违背了这个雕像的美感。后来艺术家就放弃了，然后我们宁可就让他残缺着。所以在维纳斯身上呢有一个非常著名的讨论，也就是关于残缺美。那么我觉得残缺美如果我们仅仅只是落在一个形式上去讨论残缺美的话，那其实意义不大。我想我们更多的可能看一下关于残缺美背后的一些哲学意义。好，我们看这一段话，他说对于艺术创作而言，形体的残缺不等于艺术的残缺，有时恰恰相反，形体的残缺会铸就艺术的完整。艺术创作贵在给人留下想象的空间，在艺术创作中舍去一些东西，但能让欣赏者得到更广阔的想象空间，让一件艺术品获得更久远的生命力。那么这就是艺术上的以无胜有、以少胜多的原则。也就是维纳斯的残缺可能给了我们有更多的争议，也有更多的想象，人们会好奇哎，它本来是什么样子。好，那么这里呢我想提到的一个给大家一个思考，就是那么对艺术品的残缺你如何看待。我想让大家看到的是视觉的残缺的确我们会引发一些争议啊，我们会觉得哎，它好有魅力，因为它给我们以想象的空间。可是这里我还要提到的一个是维纳斯，因为它是美神，所以我们通常我们现代人我们也会觉得我们会花很多的精力和能量去追求美，
我们会让自己，但是我们追求的那美可能更多的是一个视觉形象上的，可能我们会让自己化妆更美，整形更美。好，但是呢我们看一下，当你更美以后，我们觉得因为我更美我可以得到更多，对吧？我们期待我们可以得到更多。但是我们看看美神阿芙罗蒂德呢，被誉为美神，可是美神的生活是否完美？其实有时候我觉得他为什么残缺着，好像真的寓意了他的残缺的一生。为什么呢？我们看一看啊，阿芙罗蒂德的丈夫是一个又老又丑的跛子，也就是冶炼之神。好，结果呢，因为她和她丈夫年龄有差距，然后相貌上然后也有差距，所以阿芙罗蒂德呢并不怎么爱她的丈夫，他们这婚姻关系并不是太好。然后阿芙罗蒂德呢，她真正的真爱其实是人间的一位美男子，人间的一位美男子。但是并不因为他是美神，那个男子就一定爱他，没有。然后人间的这位美男子呢，却不爱阿芙罗蒂德，然后阿芙罗蒂德非常的伤心。然后有一次呢，在这个男子呢，他要出去，我记得应该是打猎，结果呢，阿芙罗蒂德就预感到他这一次会遇到生命遇到不幸，然后他就去阻止这个男子，他就跟他说，他说，哎，你不要出去，他说你这次可能会遇到危险。结果这个男人他就不听他的，因为他不爱他，然后他觉得你管这么多干什么，你不要掌控我，我也不爱你，然后你不要来控制我。然后结果他还是出去了，结果那一次呢，最后呢他就真的就是遇到了生命的危险。然后最后在他死前，阿芙罗蒂德就在他身边，然后他看着他心爱的男人死去，他没有办法，即使他是神他也无能为力。好，所以说他没有得到他最爱的男人。然后阿芙罗蒂德呢，在神界还有一位情人，就是我们前面提到的战神阿瑞斯。可是呢，战神呢被誉为是有勇无谋，然后打特洛伊之战的时候呢，也去帮他打，可是呢，战神还是打不过雅典娜和赫拉。所以说，虽然是战神，所以说阿芙罗蒂德实际上他的爱情并不完美，并不因为他是美神而完美。好，那我们再看一下。前面我们提到他的孩子是小爱神丘比特，那么有没有同学知道小爱神丘比特有什么样的问题吗？那我们会觉得，哎，他的孩子是小爱神丘比特很好啊，你会觉得也是一个很有名的神，对不对？可是大多数人都不知道，小爱神丘比特一生下来就是一个盲童，他的眼睛是看不见的。有没有任何一个母亲希望自己的孩子生下来有这样的缺陷？可能他宁可不要这个孩子是爱神，可是他希望他是健康完美的，他有一双正常的眼睛。可是小爱神就是一位盲童，他看不见任何东西，但是因为他是神，所以他可以感应到很多。好，这可能是对他的弥补吧，也可能我们在生命当中就是有很多这样的权衡和弥补。好，所以我们去看一下维纳斯身为美神，美给他带来了什么？并没有，美并没有让他的婚姻幸福，也没有让他的家庭，让他的孩子成为一个非常健全完整的这样的一个孩子。所以对于爱神来说，他其实也有很多的缺陷在他的或者说遗憾在他的生命当中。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我说维纳斯雕像结果现在就正好成为了一个残缺美的代表。那我觉得这里其实是有很深很深的哲学意义。大家去想一下，如果维纳斯又是美神，然后她的双臂又完整，然后她就是完美到没有缺陷的时候，你觉得这个维纳斯还真实吗？你觉得她不是一个真实的，一个真实存在的，一个就包括人一样的。我记得以前如果有某一个人，他只呈现他最完美的一面在你面前，你会觉得这个人很假。然后当他是有血有肉的，然后有情绪有感受，然后也会有各式各样的这样一个性格缺陷，能够在很真实的呈现在你面前的时候，你才会觉得这个人是一个真实的和你距离很近的人。一个非常完美的人，你觉得你和他一定有距离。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我真的很希望大家去看一下对于艺术品的残缺，然后我们引发到我们的生命，我们的生活一定是十全十美才是美吗？或者是一定是十全十美才是好吗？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它其实背后是有很多哲学意义的。我觉得在这个角度呢，我很希望大家可以做很深很深的探讨，或者对你过去所生活的20年
对你过去的20年的当中的生活，你是一帆风顺、平平静静，还是你遇到了一些困难和挫折？然后你怎么样去看待这个挫折呢？然后再和维纳斯相比，看一下你觉得它的残缺还是否是遗憾？那么你自己生命当中的挫折，还是不是遗憾呢？是不是真的就让你觉得就是你终身遗憾的事情呢？其实有时候可能不一定，对吧？我们真的可以重新换一个角度去思考，去看待一下。好，然后今天我们的课呢差不多就在这里结束。然后关于古代希腊的这一章节，我们就以维纳斯雕像为主，对大家做了一个介绍。然后我们从古代希腊的，包括从身体美学的角度，向大家从对于人体艺术的美，然后有一个新的思考的方向。然后我们会讲到了希腊的神话，我们会看到希腊神话是孕育在怎样的一个社会土壤之下，所以产生了希腊这个民族那么纯真的去看待人体，他们真的很可爱、很纯洁的、很真诚的去爱他们的身体。好，然后所以呢，他们才创造了如此人体艺术上的这样一个最高典范的这样一个时期，有众多的这样的一些艺术作品。然后我们以维纳斯雕像作为最主要代表，给大家呢做了一个介绍。好，希望我们在这样的一些介绍的过程当中，我们从人体艺术的角度，然后包括从维纳斯美神这些神话故事的背后有很多的隐喻，我希望他们都可以对我们的生活呢，对我们的学习，然后有更多的思考和更多的感受。好，这是我们今天关于古代希腊的这一部分的讲解就到这里。好，谢谢大家。